这次。 这次，你又想怎么取悦妾身呢？哦，太棒了！再给我更多、更多的灵魂。 或许你还有机会拯救这个国家。拿上这些吧，圣上就在大殿之下。
次又给我带什么惊喜来了？啊，这就走了吗？起身还有点舍不得呢。今天咱顺了几个宝贝，散场啦，下次再来吧您。准备好了吗？皇帝老儿就在下面了，接下来就是最后的战斗了。之剑，修我傲烈。